小然姐、嗯，你你谁啊？天佑啊，上次一起参加活动的。哦，姐，上次跟你说的那个《江湖少年行》，给留个位置吧。哎，这也不是我一个人能说了算的。姐，不就是定个演员吗？嗯、一句话的事儿。不是，你别，啊、姐。<laughs> 我的女人，赖总，是你自己了断，还是我帮你、啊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以后方圆十里，不要再让我见到你啊，滚！女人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没事。江丽丽。 江黎离，滚！哦，对，对,对，对不起啊，失失态了。人呢？走了。嗯。滚！虽然我们是假扮情侣，但一举一动都会被媒体放大。像今天这样的事情，以后不要再发生了。 知道了。妈呀！我的脑洞怎么说开就开了。蒋黎黎，你得克制，克制。我看看呗。你别，你别动我的书。 江一，照片好了，明天照片全网发，热搜挂一天。哎，你说，今天晚上宴会是私人请客，这个李天佑为什么会出现在这儿？听说他一直想见毕小然，我出于好意，顺手帮了他一下而已。有句话不知道该问不该问啊，你说？ 你做这么多到底为什么呀？你又没谈过恋爱，你懂什么？你，我走了，你自己玩吧。切。离。璃，江离离。 喂，丽丽，出事了，赶紧上网。啊，你等一下。嗯。女方出轨，男方出柜。这，这,这，这不是昨天的那个李天佑吗？啊，赖总。近日有路人拍到明星老板赖正一和其助理萧何疑似在车上拥吻。 这怎么会？啊！早，早我应该没迟到。记者没有为难你吧？没有没有，我从后面来的，没记者。你还笑得出来？当初让你们交往是为了提高公司热度，现在倒好，净给公司抹黑。我有办法了。 咱们先把这个热搜撤下去，再拱点别的新闻，把它盖了。可是你这么说，不就相当于默认了吗？那这样吧，我们同居、啊。啊？赖总，三思啊！现在我们能做的就是随机应变。不行。各位觉得呢？赖总英明，希望那些负面影响能够得以消除。不合适。m a r y n i t 就这么多，哎，不不不不不，陈总有话说，您 <不 S 2> 也觉得不妥是吧？那咱们再想别的办法。哎，不能太好了，是不是啊？啊，是啊，<是>啊、嗯，对嘛。